你进来内地多久了？多少年？2014年来参加。2014年参加节目。早在10年，大概10年前，很多传媒朋友都在问我，香港有什么人你觉得好的？男的是谁？男的我说还是陈奕迅嘛。那女的呢？女的我就说你。谢谢。看到你一定会红啊！我常看到你做这个。这种太厉害了，好，今天我要讲的话讲完了。不再累，好的，把这个漏了一个，对，漏了一个，结果一个由你自己来说喽。这个呢，其实我会看到校长，我会很害羞，在旁边，我会非常的害羞，因为呢，校长是我。一直从小时候到现在还是最爱的歌手，我的偶像。我现在在飙汗了，我真的我会紧张。我看到校长，我好像一个小歌迷一样的感觉，而且校长是真的看到我小时候的样子。对啊，我小时候看到他小时候的样子。你是超级巨星，你知道吗？然后呢，你去了哪里都几万人的那种嘛。所以呢，我们在那个小区呢，就是一听到哇，就是谭校长要来，大家都疯了，你知道。然后呢，我跟我姐二姐呢就会去，因为我们知道你的停车位在哪里，所以我们就会站在那附近呢，就是偷看你。然后是我们都会偷看你。为什么你就是你二姐现在今天在不在？有。哦，我记得你，哇，好像、啊，对呀、啊，哇，二姐，好像那个终于美梦成真，碰到你的手，哇，啊、真的。哎，当年你也在吗？看是啊，有偷看吗？因为当然了，我带他去偷看，因为没有看到我换衣服啊什么的。没有。你的侄女是跟我们一起玩的，她就是6岁，她更小。对，然后我6岁已经开始有品味了，啊，是，很有品味。那印象最深刻的就是你姐姐，我记得她生日很近，圣诞节就在那当天呢。对，然后每年你都会去她家，然后呢，我们也被邀请，因为她最小，她得关起来在房间，不给她吃太多东西是吧？就怕她太吵，太吵，太紧张。对对对对，她很安静，所以呢，她都。所以呢，那个门啦，那个门缝呢，开一点点就在偷看。哇，这个我今天才晓得。回去就很可怜的说，你们大人都可以看，我就不能看。对，真的不晓得怎么讲，真的，其实我觉得的确影响很多代，不一样的朋友了，他们也是很多都有听我的歌，长大啊。校长，你是我们的你算是我们那个中文歌曲里面的七八十那个年代的先锋，绝对是。好，谢谢校长姐。好，谢谢，真的，也希望大家，我们乐坛，希望是一个大家庭，不同地区无所谓，不同语言都无所谓，只要是好音乐。就会带动很多人，对不对？我们今天就像一个大家庭，一个 party 一样，对不对，大姐？对。讲一些话，我过来。我也可以讲一下我跟校长的故事。好，讲一讲。我当时17岁，去看你的演唱会，你把我认错了。哎，真的好笑那个。你讲。然后当时校长把我认错了之后 Q 了我上台跟他一起唱小风波。有上吗？有啊，上了，上去了。那就厉害。我已经听到人家说你的名字了，人家说张错奏错，就把你拉着来听一听是怎么样。小风波，那是我第一次上红馆的舞台。真的、啊？就是校长给我的机会。没有。我先来给大家发个信封。对，收到。每人一组。一组。投票。每人一组的信封。
哦，就是投票用的，投票用的。哎呀，好可爱哦！都有。So cute。那去投一把，走走投票走。好，那我们第一组投票去吧。投票去了。好，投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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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投给谁呢？哇，这个怎么投啊？这么老些。对呀，你看，有五个箱子呢。五个箱子。哇。天生一对不都是天生一 对，对啊，单曲循环谁不循环谁不循环次元破壁好麻辣炸炸场对嗯单曲循环就不用选了搞定搞定下班哎投完了投完了投完了很认真的投了很认真的你有想过了吗想过了想清楚 OK 想清楚了第二局吧怎么样啊投给谁呢这个这就刚才分析的吗刚才分析的刚才分析的分析的啥次元破壁次元破壁次元破壁肯定就是反差那咱们投给、我觉得就可以投给这组了这个这太厉害这太厉害为什么呢张学友老师不是有尝试说唱吗突破了唱法啊破壁这个次元破壁就投给你们哲太厉害下一个是天生一对这个名字真好哎天生一对就是比较搭嘛是吧投给我们吧啊可以啊可以吧咱俩太暧昧了是不是天生一对有一点啊嗯我觉得要不可王中王王中王可以王中王因为这个小鬼跟 Coco、他们确实很搭这台上、他们是很搭的、对对对麻辣炸肠你选吧麻辣炸肠就是炸一点嘛那肯定，我觉得还是这个精神小伙春哥和对精神小伙。嗯，小春哥也喜欢吃麻辣锅啊。对呀、完了之后盖也是重庆来的。对，应该很麻辣又炸肠又炸肠，没错。都给你们。这姻缘我觉得非常圆满。是啊，是如果投给我们，好像我们特别不谦虚的感觉。我觉得应该给非常圆满，对，给石头跟王源，最后一个就我们俩了，就剩我们了，不投也得投了，单曲循环嘛，这个也很合适，也可以，因为我们很多歌，我们自己都听很多遍，对对，所以也比较适合我，所以单曲循环应该是给我们，给我们大龙大龙小南，投完了，投完了，认真投啊，认真投，都投了，所以没有，我们就只投了我们自己的，都投给自己，哎好。该你了 ，Logo， 加油加油！这一下想一下啊、因为他们每一个都，其实每一个都很适合，得纠结一下、哎呦，我有选择困难症的呀，我也是。哎，可是呢，这个我很确定。我看了他们的播出嘛，我自己的直觉，我觉得他们完全就是天生一对，完全是的。我都没有看过他们现场，但是我有看节目，我看过他们的舞台之后，我觉得他们就是完全就是性格各方面都太搭了，非常对，很有默契。我觉得他们完全就是perfect match， 是的，完全就是天生一对。那就投给他们这个天生一对。我觉得次元破壁，因为我觉得他们从各方面都太符合这个，就是完全就是两个世界的人，但是碰撞在一起。是。所以我觉得，而且哲哥这次很多这些新的突破、新的尝试，是因为他，对吗？对。完全就是属于这个的。我们选择100%次元破壁。Yeah， let's go。叮咚。我们先投我们的吧，我们一个麻辣炸肠吗？麻辣炸肠好，麻辣炸肠吧，麻辣炸肠。我觉得我们适合这个，酷酷的。OK， 所以这个我们投给自己。麻辣炸肠，麻辣炸肠。对，我觉得我们应该是王中王，我腿长，麻辣炸肠最有样。哎呀，叮咚，我们做那个。所以就剩下角色音源和单曲循环。单曲循环呢、单曲循环吧，非常圆满。单曲循环呢，我们觉得是非常圆满。对，因为呢，有很多这些歌曲呢，他们的这些歌就一直是单曲循环，让人很想一直在重复去听的，一直听的感觉。对，其实我觉得他们这个，其实今天这五个都还不能形容他们，你知道为什么吗？我有一个更好的形容，因为他们每一次的舞美
都特别贵。要是有一个舞美最贵的话，我毫不犹豫会把它投进去。这本上是就是舞美最美最棒。对，那这个肯定就是对，但是他们那个我还有那个绿光好好听哦。是的，对，很多都是单曲循环。好了，这个交给你们啦，交给你们啦。这个我觉得大龙小南。龙哥跟南哥肯定是，他们上次那个一荤一素简直是超棒的、哦。对，我们也跟他们拨动我的心弦。我们也跟他一起合作的时候，真的每次听到他们两个的那个一起的声音啊，太完美了。这个就投给他们，角色音乐。There you go， OK， 不知道其他人会投什么。好 ，OK。班主任，班主任，班主任，走，班主任。哎，哇，变魔术？对啊，他们最爱搞神秘了，就是哦，好多箱子这里面，就是这么投票的。那我们从第一个开始投好了，好不好？好、啊，哦，次元其实是世界的意思，那就世界破壁，那我们就把第一张放进去吧。第一张是我们啊 ，OK 啊 ，OK 啊。我觉得还蛮适合我们的，很像哎、欸。对啊，那么这个世界，对吧？我看好你们，就是你们，就是。对啊，耶耶。单曲循环啊。单曲循环。我后悔了，我觉得我们的才是单曲循环吧。我们要不就拿出来，可以吗？可以，我来。你觉得哪一个像？要后悔吗？我觉得我们应该把这五个箱子都占了。可是我们就有一个牌。我们既然相信第一次，那我们就还是把它放过去。好啊。其他的交给其他的箱子交给你们了。那单曲循环你想选谁？我想就是很像斗地主。单曲王炸谁啊？对，那应该是南哥啊、好啊，好，对，他们的歌真的还蛮单曲循环。单曲循环给你们了。天生一对，阿哲老师，这下交给你了。天生一对是哪一个？天生一对吗？天生一对，我觉得蛮像他们两个。哇，精灵小伙，对啊，我觉得他们两个，就小春哥跟盖他们，个性啊，然后那个曲风啊，很洒脱啊，还有痞样啊，痞样，对吧？我觉得他们还蛮天生一对的，很像，对啊，好，天生一对，角色姻缘，角色姻缘。有盲人，是不是？正好有一个字是，然后石头哥也是音乐，对音乐做幕后做很多，哦，所以这个很像。但是我们要不要看看最后一个？对对对，是什么？对对对，麻辣炸肠。哦，这个肯定辣了，这肯定是 Coco 姐了啊！又炸肠又麻辣，对吧？对对对对对 ，Coco 姐就辣，对。对啊，王中王就是炸肠。对啊。对啊，好 ，Coco 姐跟小鬼麻辣炸场，非常圆满。石头哥跟王源，那么我们就回到我们的次元破壁，不断的打破次元吧。会，这是会我们哟、哦。对，就是我。耶、石头哥，你这姿势好丑。反正从来没有好看的姿势过啊！对对对对，还好吧。还好，我觉得我说的是对的。对啊对啊，我觉得你这样分析一下，其实差不多了。来了，很简单啊，其实没有很。哎，太医，你怎么你每一次走路都好像怕踩到蚂蚁一样？没有，他那个次元就是这样理解事物的。可以去投啊！啊，去，最后你们呢？哎，对啊，麻绳是我们。对，你们是要天生一对吗？天生一对我觉得怪怪的。对呀、啊，我的神秘的感觉，神秘的感觉，神秘的。手上先
我说实话，我觉得这个次元破壁，我觉得应该是，我觉得大龙小兰可能是，我觉得是因为小兰他是唱歌剧的，次元破壁是吧？跟破壁怎么回事？就是我觉得歌剧离我们还是有点遥远吧。No No， 那决定是这样，好了，好大南小龙就是次元破壁。那个天生一对，好，天生一对，那跟我觉得是这个，这个啊，对，因为有女生啊，对啊，因为有女生，因为我们就很简单，因为男天生一对还是有点奇怪，是吧？是，对不对 ？OK OK， 天生一对，绿色姻缘，绿色姻缘，好不好？就这样子，对，石头和王源绝世姻缘，对。折太厉害了，我觉得是这个了，好吧，哥。折太厉害，折好。单曲循环，因为我觉得阿哲老师的每首歌都很经典。那必须单曲就是的，是的，是的，好吧。好，到我们了，到我们了。还用说吗？哼，没有理由，好吧。就是麻了，就是炸。搞定，定了，就这样定了。然后今天你们心里有数啊，对不对？我在这里祝你们等一下在每一个环节都演出成功。好，大家努力，加油加油！我也很希望真的有机会跟你们合作。好啊好啊，好吧，一定。我们把不同的年代串联起来。嗯，啊，好，好，好，有多好啊？非常好！